我之前买的这个是去年收的，然后这个是根系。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我准备来给我的银莲花和花毛梗催芽。这个是去年收的蝴蝶花毛梗的爪子，由于非常的大，学盘已经装不下了，所以我打算不催芽，直接种盆里。花毛梗的爪子上的白色粉末是硫磺粉，可以防止爪子发霉。我有一集介绍如何储存蝴蝶花毛梗的视频，大家可以点击右上角的按钮，或者在描述栏里找到链接。这些是我刚买的银莲花种球，今年买了好几个品种，都非常好看，明年春天会给大家更新。催芽戒指的话，你可以选用自己喜欢的任何无肥力戒指，像是蛭石、珍珠岩以及赤玉土等等。种球现在是很干的状态，它必须吸足了水分才能重新启动，开始生长。珍珠岩可以吸收大量水分，同时又充满气孔，非常透气。如果你是复用旧的戒指，记得一定要先杀菌，防止种球发霉退化，严重的时候甚至会腐烂。珍珠岩的粉尘比较大，所以在使用的时候最好是佩戴上口罩。刚才我没有录上，然后现在跟大家讲一下。然后这个呢，花毛梗的爪爪，然后它就是这一面是有芽点的，然后你这一面朝上，然后这些爪爪朝下。然后这个是银莲花的种球，然后它就是长着干干的，有点像那个话梅一样。这个是芽点，然后这个是根系，这样横着种下去，然后用土盖上就可以了。拉近距离看一下，这个草莓下面的老叶子已经密不透风了，这种环境很容易滋生病菌，也会给小虫子提供藏身之处。但这一颗草莓的老叶子开始发黄，通常就是快要进入休眠期的信号了，我们把它剪掉，清理干净就好。
这一片是我的勿忘我切花地，这是它们今年春天的样子。今年夏天由于地冠脱落了，导致干死了好几棵勿忘我。我现在准备把这几棵其他菜床里的挖出来，补到刚才的那一块切花地里。挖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尽可能多的保留根部周围的土球，这样才能最大程度的提高它们的存活率。挖出来的4颗，现在我把它这个稍微修一下，减少一下蒸腾作用。这些香豌豆已经可以移栽了，我现在把它们从雪盘移栽到4寸盆里。为了方便搬运，我另外准备了几个托盘。这是打顶1周后的香豌豆，现在已经长出2个分支了。香豌豆的分支越多，明年花量就会越大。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分享，别忘了点赞、留言、关注我，让我们一起期待明年的春天吧。Do you